店呐，这个提供大家能够聚在一起呀、进行探讨这么一个好机会。另外，在场的各位呢都先发了言，我只提到了一部分，我就主要是讲讲日本方面的事情啊。在这个目前中国这个政局之下呀，作为这个香港、台湾呐，都占有非常重要的地位。那我们在日本呢，就是说，虽然在地缘上要比这个香港、台湾稍微远一点，但是由于历史的渊源呐，由于这个一种长久的这个来往，这个千丝万缕的关系，应当是切不断的。比如说最近的这个钓鱼台的事，钓鱼岛啊，台湾叫钓鱼台，日本叫尖阁群岛的问题，这个领土的纠纷，对几方面都关系上造成了巨大的影响。记得去年呢，这个我们在日本搞了一次活动，搞了一次什么样的活动？就是说，向日本政府和中国政府提出和平倡议，就是在钓鱼岛的问题上要用和平的方式解决，不要用战争的方式解决。当然，这个战争不是单纯的这个狭义的军事战争了，也包括文化的交流啊、民间的友好来往啊、贸易的来往，这种无硝烟的战争都不希望的。因为这种军事战争和无硝烟的战争所导致受损害最大的呢，那还是老百姓。因为这个中国的什么刚才我们讲的那些富二代也好啊，红二代、红三代也好啊，他们已经把巨额的这个资金已经拿到手了。出现什么问题在经济上对他们没有影响，但是稍微有社会的动荡，稍微有一些局部或全面的战争，都会使老百姓陷于水深火热之中，倒霉的还是老百姓。在这个前提下呢，这个我在日本呢，这个号召着华人，大家签名，有2000多人签名，这样给这个日本政府啊，我好像那个报道带过来，不知道是在什么地方。给日本政府和这个中国政府把这个和平倡议这个倡议书提出来了。日本是内阁府的官员出来接待我们已经去了5个华人代表。中国大使馆是不接受我们的东西，事先把铁栅栏都放下来了。我们只能用这个挂号信给他邮过去了。大概是这么一个过程。我讲一讲我们日本这个地区啊民运团体大概的情况，跟大家刚才讲一下这个钓鱼岛的事情。就是说钓鱼岛事情，就是我们组织这样一个活动。目前的情况呢，我们的看法也可能说跟大陆的不大一致，也可能跟香港的朋友不大一致，也可能跟台湾的朋友也不是很相符的。那我们认为呢，就是说，钓鱼岛的事情啊，各地包括大陆啊、港台的保钓这个成员都多年了，用了很多的心血，抗拒了很多的压力，做出了就是付出的很多去进行这个保钓活动。但是我们认为，就是说，你活动搞得再多，你付出再大的牺牲，这种民间的登岛活动，包括日本的右翼登岛活动，都解决不了问题。这个领土问题一定是国家解决的，两国的政府进行谈判，协商不了，应该送到国际法庭进行裁决。今年5月份呢，这个国际法院有一个实际的案例，是新加坡、马来西亚的案例，有个白礁岛，结果就判给新加坡了。我们大家都知道，新加坡是从马来西亚分出来的，那为什么要判给他呢？那就是因为这个不是说由于历史上很多证据是证明是马来西亚的，而是国际法庭很注重是实际的管理是谁实行行政管理的，那就判给新加坡了。那在钓鱼岛问题是一样的，比如说去年马上就提到这个问题，就是说如果运用
国际法来处理钓鱼岛的问题，对台湾不利。这个很清楚的事。因为马英九呢，在大学的毕业论文就是写保钓的论文。那么我们大陆也好啊，台湾也好，这个香港也好，拿出很多历史的资料、证据证明这是我们中国固有的领土。但是国际法院在判决的时候，只是认为这是其中一个因素，不侧重这个东西。他侧重50年之中，如果是某一个国家在地区管理，那这个岛就判给实际管理者。那日本人只差几年了啊！现在我们说在日本呐，就是说日本人是从上到下都希望打这场战争，在精神上、物质上已经做好了准备。因为他这个过去他非常害怕大陆啊、香港、台湾的保钓和官方啊联合起来对付日本，他非常害怕的。但现在他不怕了，他不怕在哪儿呢？他已经把美国拉下水了。美国这个国会也通过一个法案，就是钓鱼岛适合于日美安保条约。如果一旦出现问题，美国就要出击，这是法律通过了已经。包括习近平这次访美，奥巴马就直接跟他说了：“你们不要在钓鱼岛附近用武力去恐吓。”这话他说的非常明白了。所以说日本呢，就是说他现在在钓鱼岛问题他已经不怕了，因为美国已经被他拉下水了，美国已经定死这件事要处理了。那么我们看现在如果钓鱼岛附近发生军事纠纷，擦枪走火等等，或者放几颗导弹，这些如果出现了，那也不会是香港去做什么，也不会是台湾做什么，而是去大陆去做一些事情。那日本这边呢，就是说一开始他在美国没有完全就是说得到信任的情况下，是否能处理的情况下，日本已经单独做好准备，就是说以日本单独的军事兵力来对付大陆空军和海军。现在就是这样一个局势。那么我们是从内心来说，我们不希望发生任何局部小规模的战争和全面的战争。但是，一旦有了这种事态呢，那并不是我们所希望的啊。至于什么样的后果，我们现在也无法断定。就是关于钓鱼台的事情，我大概把我们在日本想法、看法、做法，大家会做一个简单的汇报。另外就是简单的讲一下日本民运的情况。日本民运呢，我本人是这个从中国大陆，我家乡是哈尔滨的北方人。我到日本88年去留学，先是语言学校，然后在大学里当了2年研究生。后来，去了1年以后呢，就赶上日本这个赶上天安门广场这个6次学生运动。那么我们作为学生嘛，当时也没什么想法，跟各地一样嘛，大家就是一腔热血，凭着自己良知去支持去做嘛。随着时间的推移嘛，这个在民运团体啊、民运的队伍中啊，很多人就认为这个看不到很大的希望啊，这个海外民运势力也是越来越弱啊。这个当然这个自然嘛，随着时间的推移啊，每一个事件都不会一直热到底，这个那是不可能的。虽然是出于弱势，但是我个人认为是，既然把自己的精力、自己的青春年代投入在里边了，还是这个不会轻易放弃，还要走下去嘛。至于大陆目前的现状，各位都谈很多了，我就不太多谈了。我反正就是认为什么呢？这个大陆现在已经怎么说呢？这是一个很不正常的活动，正常事都不正常，不正常事都正常，这是比较简单的说法嘛，是出于这样。这个5年前呢，因为我们日本民运呢是个比较草根的团体，因为大陆啊，这个民主化运动啊，包括天安门广场的一些领袖啊，都当时先去了巴黎，然后去了这个美国。我们日本呢没有这个明星到我们，所以我们是个草根性组织。我们日本民运没有什么光环，我们只是说作为一个草根性组织呢，扎扎实实在这里呢，把这一个地区来经营好了。目前我们有40多个会员，30%以上的都是90后。我们非常注重发展年轻会员，这几张老脸继续摆下去，没有什么
人看，我想希望也不是太大的，我是这么一个考虑的。情况就是这么一个大概的情况。对于中国目前的局势，一个不正常的国家，我5天前我领着这些年轻人去抗议的时候，我当时我就举这个例子，我写的抗议文是我写的，这个题目就是一个疯狂的中国。那现在我们看还是这样，政府也疯了，国民也疯了，都乱了，社会到处是乱象，根本就不是说这些问题能解决的。当然，就是说共产党的垮台，也不是我们海外的民主力量，我们的力量能把它直接打倒的。它的垮台一定是国内民众的所起的作用。我们目前在海外，我认为是我们要等它水到渠成，我们能做的舆论上的监督啊、谴责呀，包括我们像日本，我认为日本是非常重要的地方，因为中国历史上发生重大的变化的人物都出于日本，孙中山也好，蒋介石也好，什么周恩来也好，等等等等啊，就是说，他这个国情太近，欧美人根本不懂中国，日本人懂中国，他的丝毫没有放弃对中国一点的忽视，他做得很细。所以说，我们民运团体在那边呢，我们也是说，跟日本的社会呢，我们也不是几个中国人在这闹，我们所有的活动呢，都是跟日本人一起搞。我们每年的6·4，可以这样说，70%来的都是日本人，而不是中国人，是这样的情况。像今年我们搞的活动也是没有跟海外民运团体一起搞，海外民运团体因为在这方面没有多安排嘛，我们跟日本人一起搞。那个10月份我们到国联去，搞一些联合国，到日内瓦搞一些活动。那就是说，今年联合国是审查中国人权的年度年。那日本人要提出北朝鲜的难民脱北者的人权问题啊，那我们也是中国人权的问题啊，比如说刘晓波、王美章的问题啊，我们拿到国联去呼吁去。我们日本大概目前就是不太张扬的，踏踏实实说一些具体的事情，一个草根组织嘛。